现在是机电科技的教授，然后他同时是国立台湾师范大学的副总务长啊、哦，他对这个科教非常认真，我们请到陈培勇教授，他今天带到大家就是做这个机器战术，所以各位今天会敲敲打打，把这个机器战术自己去把它做成，做成之后呢，陈教授会从他的基本理论跟各位稍微介绍一下，然后后面有竞赛，他要把大家做出来的这个机器战术呢，每一组互相之间去比赛，挑出一个最佳的，然后全部集中起来，再来做一个比赛啊，比赛得胜的有奖，所以我们就请陈培勇教授来，我们欢迎一下。啊，也谢谢所有的工作的团队，啊，也谢谢各位爸爸妈妈还有小朋友们。哦，看到今天好多小朋友在这一边，好，我现在问一下，那个没有带小朋友来的，请举手。好，我们有两个比较大一点的小朋友，好，那我想问一下，有带一个小朋友来的爸爸妈妈跟小朋友，请举手。好，那带两个的呢？哦，两个的蛮多的哈、哦。好，三个的呢？哦，三个的。好，四个的呢？没有四个的、啊，没有四个，你们这样对得起国家吗？各位爸爸妈妈们，告诉各位爸爸妈妈，我有四个，对，所以我对得起国家的。OK， 好，我想很高兴今天我们一起来这边这一个假日科学广场，好，来学习一些新的科学知识。那我想我们今天主要的这个活动的内容呢，是大家动手做，好，我想动手做总是让人觉得非常的兴奋，好，那我们今天要做的这一个这个产品呢，叫做机器战术，好，那个战是战斗的战，不是战斗的战，可是因为战斗的战很难写，所以我们把它写成战斗的战，好，跟机器战术，所以你看主办单位弄了两只小老鼠，这准备要打仗，对不对？好，来，那我一开始的时候先把我们今天要做的部分哈，给大家来做一个呈现哈，我们要做的战术的样子。好，这是一只老鼠，好，你看它一直在颤抖，一直在颤抖，好，就一只前进，好，一只前进。那我们看一下它这一个，哎，这个有一点钝，你看，好，你看哈，我们整个的这个作品的部分哈，包含了悬臂，好，我们再看一下，好，包含了悬臂，还有我们的马达，还有电池。还有我们底下的呢，会让他跳战斗舞的，好，保特瓶，好，这是我们今天要这个。没关系。好，那整个呢，我们第一个开始呢，我们要先开始做这一个齿轮箱的组装。那开始之前哈，那我有一些事情需要各位爸爸妈妈，还有小朋友，还有大一点的小朋友们配合的，就是。我们等一下会用到一些工具，用工具最重要的要注意什么？哎呀，小朋友都教得很好，第一个就是要安全，所以千万不要把这些工具拿起来玩哦，拿起来指来指去的哈。我们工具是拿来加工用的。那第二件事情呢，除了你自己的安全以外，还有什么东西？还有别人的安全，还有别人的安全。好，那第三个呢？还有什么？还有什么？我们的桌子的安全，哦，大家不要等一下把桌子钻个三个洞出来哦，这我们就很伤脑筋哦。所以等一下在使用工具的时候，第一个要注意自己的安全，第二个要注意别人的安全，第三个要注意桌子的安全，好不好？所以三安一定要注意哦。好，那我们现在因为时间关系哈，我们就一步一步的开始进行我们今天整个的这个制作的一个过程哈，来。来，这是我们整个的这个齿轮箱的一个组成哈。那这一边呢是马达的部分，那这边有一个涡形的齿轮，
那这个涡形的齿轮呢，等一下会带动这个大齿轮，好，大齿轮旁边有一个平齿轮，那这一边呢，我们透过整个齿轮呢来带动我们等一下旋臂的一个好旋转的运动。那怎么开始做呢？来，我们现在要把材料包呢发下去，好，每一位呢都可以拿到一份材料包。好，等一下拿到材料包的时候呢，你可以把那个最外面的那个塑胶袋呢把它打开来。那请大家在过程当中，如果你觉得你的材料包有少的东西，也就是我讲的东西你发现怎么没有的时候，你就举手，那我们的这个工作同仁呢会马上把材料补给你。 OK， 好，拿到了呢，我们就开始今天我们的整个的动作了哈。第一个，好，先把你的那颗小马达拿出来，好，把小马达拿出来。好，小马达拿出来以后呢，有一颗是涡形的齿轮，好，就上面这一边，好，大家看到。好，这一边这一个是一个涡形的齿轮，好，涡形的齿轮，有看到吗？好，这是涡形的齿轮。好，来，大家把那个左手边拿马达，右手边拿涡形齿轮举起来，我看一下是不是都拿对了。来，举起来。哎，这边还有人没有找到，有没有？哎，好，慢慢来，不急哦。来，涡形齿轮找出来。那个我讲一下哈，如果小朋友太小的话哈，那爸爸或者妈妈跟他一起做一只，那材料包的部分你可以带回去，自己回家再好好的来做，好不好？如果小朋友太小的话，不要让他自己一个人做，因为我们等一下在过程当中哈，这个有一些部分的话要敲敲打打的，小朋友自己一个人来做会有危险，好，我们先来帮忙一下。好，来，拿到了我们放下，现在接下来呢，我们要把这一个涡形齿轮呢，要把它跟我的转轴，好，就是马达的转轴呢，要合在一起。那怎么合呢？请听清楚哦，来，大家来，好，嘴巴闭起来了，来听这边，来听这边。接下来呢，我们要把这一个涡形的齿轮，要把它拎，要把它跟我们的这一个马达的转子，就是细细那一根，要连接在一起。好，请你呢，我在桌上都有一个防撞板，对不对？好，就是这一个板子，来给我一下。好，这是防撞板。等一下，你所有的动作都在这个板子上面来做的时候，就不会伤害到我们桌子的安全筋。爸爸妈妈们特别注意一下这个部分，哈，这是防撞板。所以呢，你把你的马达，好，马达的底部在防撞板上面放好。然后呢，这时候呢，请注意哦。这时候我们还要学习一件事情，就是团队合作。OK， 所以一个人呢，一个人把这个涡形齿轮呢，把它扶好，好，把它扶好，压进去一点之后，另外一个人呢，就轻轻的用铁锤把它敲下去，好，轻轻的把它敲下去。敲的时候注意哦，我们这边讲哦，敲的时候让这一个涡形齿轮跟你的转子的底部的地方大概有1mm的间距，不要整个把它敲死哦，好，不要把它整个敲死了。往下敲的时候，好，记得你的马达呢要放在防撞板上面敲。来，接下来呢，我们要进行下一个部分呢，我们要做齿轮组的组装。来，我们接下来的齿轮组组装呢，会用到三颗齿轮。来，小朋友跟我一起来看，来，最左边这一个叫什么？好，去你的那个材料包里面把这一颗平齿轮找出来。有没有？有了哈，都找到了哈。好，来，中间这一个叫什么齿轮？大
好，就是最大的那一颗齿轮，来把它找出来。好了吗？好，第三个齿轮是什么？好，是偏心轮哈。那我们把这三个齿轮把它放在你的手上，有没有？可以了哈。好，来，接下来我们要开始把它组装在我们的轴上面的哈。这是我们用的这个轴，来把你的轴找出来。好，轴找出来之后呢，我们现在要先做一件事情哦。我们每一个桌子上面呢都有尺，还有那个奇异笔。好，请你这时候呢，把这一个轴的中心，什么叫中心？什么叫中心？一半的位置哈，画一个线，好，用你的奇异笔画一个线在上面。好，可以了吗？好，画好以后呢，接下来我们要开始把齿轮组装上去了，请把平齿轮举起来。记得平齿轮是哪一个吗？还记得吗？哎，对了，对了，哎，对了。好，平齿轮呢，凸面朝上，也就是平齿轮上面还有一个凸起来的那部分朝上，然后呢，对着，对着这一个齿轮，对着这个齿轮，好不好？抱歉，对着这一个轴呢，把它先钉进去。好，请注意，钉的时候也放在你的板砖上，可是还注意。如果你那个桌子上面只有一块板砖板，有点不够用的话，那你可以把这一个，好，密集板，把这个密集板拿来用，好不好？好，密集板拿来用。那个敲进去的呢，就把你的轴举起来给我看一下。哦，大家是半半弹，小半半弹，对不对？好，哎，这边怎么速度比较慢？来，这边老好的举手，可以了哈。好，来，我们接下来做这件事情就很困难哦。来，很困难哦，看清楚哦，看到这上面看的话，这时候请两个人，两个人一组，两个人，两个人一组，一个人呢，好，扶着这一根长轴，好，扶着这根长轴。一个人呢，手上拿着这一个尖嘴钳，好，拿着尖嘴钳，然后呢，另外一只手呢拿着铁锤，把这一个平齿轮呢往下敲，好，往下敲，敲到这一个红色这一点的下方，正好边缘上面就好。懂的意思了没？这时候一定要两个人一起来合作哈。一起来合作，一个人要扶着长轴，一个人扶着长轴，然后敲的时候呢，请注意哦，敲太轻完全不会动，敲太重会敲到手，好不好？所以请慢慢的敲，可是呢，力气呢要稍微试看看哪一个力气可以让它动，把你的大齿轮拿出来，大齿轮，对，对，
朋友很棒哦。好，大齿轮呢，它的凸面跟平齿轮的凸面是呈同一个方向，好，同一个方向把它放进来。好，第二个齿轮进来了哈。好，第二个齿轮完毕以后，我们接下来呢要做第三个偏心轮，好，再把偏心轮把它放进来，好，偏心轮放进来。那所以大家看到，最右边是平齿轮，中间是大齿轮，在最左边的是偏心轮，那偏心轮也是要用敲进去的，好，要敲进去的。因为有一些组已经把热熔胶枪先放下去了，因为热熔胶枪的头非常的热，所以请使用的时候特别注意，特别注意会起泡哦，看到的时候会起泡，所以热熔胶枪如果你已经放好，请千万不要跟小朋友距离太近，好不好？不要让小朋友可以用得到，都可以的嘛，OK， 很棒，大家真的很棒。那我们接下来呢，就是要做一件事情，就是我们要把这一个平齿轮呢，跟这个大齿轮呢，在中间的地方要用热熔胶把它做连接，要把它做连接。所以刚刚你用热熔胶哈，请小心，请小心，把这个地方，这一个是什么偏心轮，对不对？这是大齿轮，抱歉，这个图面不是很清楚，这个地方连胶就好了。这地方连胶，好，那好，那这个大齿轮呢，跟这一个平齿轮呢是连在一起的。在一起的目的哈，那个有耳朵听的就听哈，继续做的就继续做。刚刚大家把这个大齿轮呢放下去的时候，大齿轮是松的，对不对？大齿轮是松的，所以等一下我们把它从那一个涡形的齿轮哈转动的时候呢，它怎么转呢？这一个大齿轮就跟着转，对不对？可是大齿轮呢跟我们的轴是松的，所以大齿轮转的时候轴会不会转？会不会？不会嘛，红棒不会转，所以我们这时候如果把它跟那个平齿轮连在一起之后，那大齿轮转的时候，平齿轮会不会转？会转。那平齿轮跟谁连在一起？跟轴连在一起，对不对？轴就跟着转了，是不是？所以为什么要把它连在一起的原因啊？所以热熔胶的部分哈，你等一下可以试看看，用那个握手的地方挤看看，如果可以挤得出来，那就开始用。可是请千万注意，小朋友在使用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头的部分哈，头的部分热非常的烫哈，不要手碰到它。然后放的时候要放好，随时注意它的承载哈，因为我们等一下有好几个地方都会要用到啊，都会要用到。好 ，OK， 好了，来，大家都完成了，我们接下来要进行下一个部分。好，我们要把我们的动力源马达，我们的马达要跟我们的齿轮终于要怎样组合了。好，这时候呢，请你呢先把你的，来注意看哈，这边有一个齿轮箱的工作。那工作呢，就是有凸起来的，有没有？四个角角有凸起来的，我们称它叫做工作。然后呢，按照上面好图形的方式，你正好我们这边有卡榫哈，有卡榫，你可以把马达直接放在这卡榫上面，正好放得好好的。好，方向请注意哈，方向请注意，不要放错了。好，马达的转轴跟这一个涡形齿轮是朝内部，朝内部。OK， 好，可以
了哈。好，完毕之后呢，我们这时候呢，把我们的齿轮组，哈、哦，这齿轮组，把它这边有两个小洞哈、哦，公母的部分各有一个小洞，然后呢，把它组合在一起，啊、哦，把它组合在一起。好，把马达的工作跟马达的舞作，还有我们刚刚做好的那个齿轮的部分，啊，齿轮跟马达啊结合在上面。啊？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好，唯一要注意的事情就是看一下你的波形齿轮是不是跟大齿轮是有接触到，好，有接触到。好，做好了没？这个动作应该很快嘛，哈。来，做好的人呢，现在我们要开始测试一下我们的马达跟我们的齿轮是不是会动，对不对？来，怎么试呢？大家把这一个，大家把电池盒拿起来，里面还有我们的材料包，还有两颗电池，把电池装到齿轮盒里面去。抱歉，电池装到电池盒，怎么装？大家知道哈，有弹簧的那一边是负端，弹簧的那一边是负端，好，把你的电池放到你的电池盒里面去。好，请注意哈，负端就是平平的那一端，没有凸出来那一端是负端，把它放在有弹簧的那一个齿轮盒那一端，好不好？把它放好。好，压好以后呢，请把电线，好，接在我们的马达后面两颗小耳朵上面，马达后面的两颗小耳朵，好。接好以后呢，我们的齿轮盒呢有一个开关，我的电池盒呢有一个开关，好，那个开关呢，把它往下压，好，这时候看看你的马达会不会带着你的齿轮主动，好，这部分呢先测试完毕。好，请注意哈，马达在动不代表齿轮箱的齿轮跟着动哈，你一定要确定你的电源通进去的时候呢，马达要会动，而且呢，马达要带动齿轮箱的齿轮动。好，大家都要一起动。那个现在，如你的马达带着你的齿轮不会动的，请举手。都会动的哈，好，都会动的。来，我们接下来呢，就要开始把这一个老鼠的身体啊，这个老鼠的身体啊，要跟它的马达呢做结合的。来，我们先看一下。来，大家快看哦。来看哦，这个，好，来看一下这个动画哦，好，我们等一下呢，好，要把手臂，好，要把手臂呢先做好，好，这个战术的手臂做好。要来了。我们先做一个，等一下会一步一步的。好，来。好，接下来呢，把这个手臂跟着我们的这一个齿轮箱呢，跟战鼠的身体做结合，然后呢，再把它的前后脚呢给做好，好，前后脚做好。前后脚。哎，那最后的时候呢，
把电池的部分呢跟上属的身体的部分呢做结合，好，就整个完毕。那刚刚有人很紧张说不会做，不会做，再看一次，要再看一次，再看一次，有些刚刚一回神，有些跑掉了。好，好，我们看一下哈，等一下有几个步骤哈，第一个就是我们的手臂，好，我们的手臂要跟我们的齿轮箱呢做结合，也就是把站属的手臂拿出来，好。那等一下呢，会用到很多颗螺丝，啊，这时候你的那个起子呢，就等一下要拿来锁螺丝。好，手臂做完以后呢，我们的机身呢，好，我们的这齿轮箱呢，就要跟我们的站属的本体做结合。好，做完结合之后呢，我们接下来就把那个羊的螺瓶呢，好，当做它的脚，好，把它给粘好。连好以后呢，最后我们的电池啊就跟我们的齿轮箱做结合，那整个就完毕了。好，来，我们一步一步来做啊。好，第一个，我们开始先把脚先准备好，对不对？脚先准备好，来，每一个材料包都有2个养乐多瓶，对不对？大家最喜欢的养乐多瓶。好，那为什么用养乐多瓶呢？因为养乐多瓶呢有弹性。好，有弹性，可是呢，养乐多瓶的弹性，对我一下哈，这个情况下哈很难有弹性，为什么呢？因为前后呢都限制住了，对不对？所以它压不下去，所以我们这时候呢要把前后呢把它给裁掉，好，把它给裁掉，好，像这个样子，好，看清楚了吗？我不用讲，你们都看懂了，对不对？对，好，用你的这个美工刀，好，美工刀不要把它整个拉出来去裁哦，那会断掉会受伤哦。把它拉出来一点点，好，剪尖一点点，然后呢，去把前后给去掉，好，把前后给去掉。好，一样哈，提醒这个动作哈，所有的动作请在那个积木板或者是防砖板上面来做，因为有那种你一切滑下去了，刀子就不安，那个桌子就不安全了哈。好，就是头尾的部分哈，头。那个前面的部分把它切掉，尾巴呢把那一片给切掉，啊，你切掉以后就发现，哎，真的比较有弹性哦，啊。好，来，脚做完之后呢，我们接下来就要做站属的手了哈，站属的手。来，站属的手呢，请注意一下，我们现在要用一个工具，好，要用一个工具，就是手摇转，好，手摇转。那请你呢，拿你的冰棒棍晓得吧，小朋友哈，冰棒棍拿出来以后呢，都对中间对切，记得吗？刚刚有教过你在长轴上面怎么做等分，对不对？一样，冰棒棍。做等分以后做对切，所以你可以先用签字笔把它做记号，做好记号以后呢，等一下来对切。对切的时候，你可以把冰棒棍放在你的密集板或者你的防砖板上面，啊，你可以用美工刀多画几笔之后，前后都画了以后，轻轻一折，啊，它就对分剪掉了，好不好？好。请注意哈，我们在投影片上面每一个冰棒棍的长度是一半，好不好？是一半哦，不是整个桌哈，是一半。当我们在做这一个手摇转来把冰棒棍上面钻这一个小洞的时候，注意，第一，一样，一个人呢手扶着。好，一个人手扶着冰棒棍，把冰棒棍放在防砖板上面或者是密集板上面，请千万注意哦，不要直接放在桌面上面。好，第二个，在钻的时候呢，
那一个圆盘呢，啊、你那个圆盘在转的时候要转慢一点，因为你如果转太快的话呢，冰棒棍很容易就裂掉，好、冰棒棍很容易就裂掉，所以你在转的时候要转慢一些，啊、转慢一些，顺时针还是逆时针，自己心中去体会。你看逆时针不会转，就要转顺时针，好，那转完毕以后。当他已经把那个洞装好的时候，一样，你反方向回来的时候呢，也是要慢慢的，不然的话，你的冰棒棍很容易就裂掉，好，很容易就裂掉。那你裂掉以后，等一下再组合的时候，就会造成很大的困难，是因为那边会锁不紧，好，会锁不紧。好，所以请一个人手扶着，好，一个人手扶着冰棒棍，另外一个人呢来使用手摇转。好，把我们刚刚的左边跟右边，好，左边上面要用的这个洞呢，钻得很好。好，各位看到我们在投影片上面那个洞钻得非常的漂亮，对不对？好，都要非常细心、耐心的来做。每一个人讲哈，其实要钻很快，还有一个小方法，就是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个左边两个冰棒棍，它的洞的位置都一样，对不对？你就把两个叠在一起，一次装完就好了。啊，你只要一次装完，就两根全部完毕，对不对？了解我的意思哈 ？OK。我想哈，我们在做的过程当中，常常要去想说，哎，怎样子做会更好、更快、更方便哈？这都是学习的一个过程。等一下要把这个手臂呢放到这一个齿轮箱上面哈，所以我们必须要有一个连接的部分。好，请你呢把另外两颗平齿轮，还记得平齿轮长什么样子吗？记得哈，把平齿轮拿出来，然后呢我们做上下，好，在长轴的地方上下，好，把平齿轮把它敲入，请注意哈，敲入的时候。凸面是朝内，什么叫凸面？凸出来的那个部分是朝里面，比较平的那个部分是朝外面。好，这个就是外面，好，在底下的地方，好，就是靠外边是比较平的那部分。好，有凸的部分呢是朝内，而且请大家再一次提醒大家，要在防砖板上面来敲，好，要在防砖板上面来敲。把它敲平就好了，你不要把它敲进去哦，把它敲平就好了。对，而且注意你不要敲不够进去，等一下呢弹鼠抖两下就掉下来就麻烦了哈，所以你要把它敲到正好平，好，正好平就好了。两个洞的冰棒棍，三个洞的冰棒棍在这一边。好，
请你呢把螺丝，好螺丝，把这个冰里面两个洞的冰棒棍跟三个洞的冰棒棍的中间，把它锁起来，好把它锁起来。另外呢，我们要让他手哈、哦、比较大一些哈、哦，所以在这一边呢有另外两个螺丝，好另外两个螺丝，那我们左右两边都把它做起来，好左右两边把它做起来。好，所以刚刚讲的两个动作，一个就是把你的平齿轮，把你平齿轮有凹面的那个部分朝内，把它跟这个缠轴呢钉在一起。第二个部分呢，就是做手的部分，好，做手的部分。好，热熔胶枪我们先不用。好，热熔胶枪先不用，等一下我们一起做完以后，全部一起把它粘起来。好 ，OK， 那个我们到目前为止，好，我们到目前为止，手也好了，脚也好了，齿轮组好的，传动模组也好了。那我们现在接下来呢，就预备要把它做一个结合了，对不对？好，来做结合了。那做结合之前呢，好，第一个要做结合的时候，我们位置一定要结合的对，好，要位置要结合的对。所以这时候呢，我们要把这个齿轮箱跟我们的身体，好，我们的身体呢就是这一个密集板，好，这一个密集板，好，请大家注意哈、哦，是这一个密集板。那这个密集板呢，请你开始呢把它画线，好，把它画线，请千万记得哈、哦，齿轮一定是在身体的正中间，对不对？这样等一下才会平衡嘛，哈、哦，才会平衡。所以我们先用笔呢，先用笔把这一个齿轮箱，好、哦，把这齿轮箱放在这个身体上面，前面对齐，好，前面对齐之后，把它的外形呢给它描一下，等一下我们把它粘在一起的时候才不会连歪掉，好，不会连歪掉。所以这时候呢，请把你的身体那个密集板那个身体，好，大家再看一下，就小块这一块哦，好，小块这一块密集板，好，那前面呢，好，把它给好顶住。好，把它顶住。好，把它顶住之后呢，请切记是在正中心。好，在正中间的地方呢，好，你们看到左边跟右边是一样多。好，用笔把它描好。好，用笔把它描好，好不好？好，先用笔把它描好，免得等一下热熔胶一粘上去来不及喽。好，你要把它拆掉就很麻烦喽。好，所以一开始弄好。弄好之后呢，这时候你就可以把你的热熔胶呢，热熔胶枪把电源打开，好，热熔胶枪的电源打开。再一次提醒大家，热熔胶枪的头非常的烫，好，非常的烫，请千万注意，好，尤其小朋友皮肤很细嫩哈，不要被烫到，会马上起水泡。那如果你不小心烫到的话，马上到厕所去冲水，好不好？OK， 好，所以先把这部分好给画好，画好以后的话，我就要开始讲哦，我们有哪几个地方要怎么连接哦，听清楚哦。好，第一，我们要把这一个啊，要把这一个齿轮箱好粘在上面，同样的。一个人压好齿轮箱，另外一个人呢就好、哦、抱歉啦、啊、太快了。一个人拿着齿轮箱，把齿轮箱的这一个，抱歉，把它给我的齿轮箱。齿轮箱的这一面，啊，有脚的这一面，啊，就底下有两个耳朵的这一面，先弄一些热熔胶，啊，先弄一些热熔胶在这上面，啊，弄好以后呢，就把它压在你刚刚，啊，你刚刚画的那一个。不，那个框框里面，然后旁边呢再加一些热熔胶，好，让它固定好，好，这是第一个，听懂了？听完以后一起做哈。好，第二个，
我们要把手臂刚刚做好的手臂给它粘上去，所以这时候手臂呢一样在上面呢先粘一些热熔胶，然后呢把它压在哪里，压在平齿轮的地方，是不是压在平齿轮的地方，压一下下它就好了。那请你千万注意，千万听清楚哦，这两个的角度，这两个手臂的角度要一样，你可以弄不一样试看看，好吧？你弄不一样，等一下试看看就知道厉害了哈。好，所以听老师的话，好，周杰伦说要听妈妈的话，对不对？这时候要听老师的话哈，妈妈讲的先参考一下哈。好，回家听妈妈的话，在这边听老师的话，要把这两个角度是要一模一样，好，把它粘上去。好，第三部分呢？好，第三部分呢，就是把两个脚呢，把它粘上去。好，大概位置呢是在这个前面一些些。好，前面一些些。好，你自己先放上去的时候平衡一下。好，放平衡一下，你不要把这个脚哈都放在很后面。好，你把这两个脚放很后面，这边马上崩。战术就怎样，一开始还没打战就先鞠躬了，对不对？就完蛋了哈。所以你放上去的时候，先把脚位置大概好了以后，一样，在这一边你要粘的地方，先涂上一层热熔胶，以后，然后呢直接压到那个底座，好，压到底座把它压好，等它凝固之后 ，OK 就做完了，好，你就可以开始把电池接上去做测试，好不好？那接下来的这个动作一连串，那请那个助教们哈予以协助，好，请助教们予以协助，好不好？三个地方要连热熔胶，请特别注意热熔胶不要烫到手，好，不要烫到手。觉得有任何疑问的就举手，我们助教会过去协助你啊。那个提醒一下哈，请注意哈，那个请注意哦，等下连错了那个战术不会动哈，这个要重弄哦。来看清楚这边，螺丝的头是朝内，尾巴是朝外，对不对？如果你把尾巴朝内哈，它等一下转的时候是怎样，会打到自己的身体。懂我的意思吗？那战术就自己打自己的，自废武功啊！所以这一个尾巴要朝外，那螺丝头呢要朝内，好，这样就不会敲到自己。好，请特别注意。来这边的也看一下哈，这边的来看一下，来这一个，啊，战术的手哈，螺丝的尾巴是朝外，好，朝外。你如果朝内的话会打到自己的身体，对不对？所以朝外怎么转都不会打到自己，啊，所以粘的时候要注意要朝外。 OK， 那个电池跟那个马达的那个接线哈，还是要稍微固定一下哦，免得它那个颤抖两下，线就松掉了。所以接触的时候，把它连接的时候呢，把它还是做固定一些。都会转，都蛮快的。爸爸妈妈们，
各位大的小朋友跟小的小朋友们。啊，这个今天呢，在这边跟大家来，欢迎小朋友们，来，先暂停的，来听老师的话，好，听老师的话，好。那今天呢，在这边跟大家来介绍这一个机器战鼠的一个设计跟它的制作。那大家做出来以后就有很多的疑问了，对不对？有没有疑问？有。它怎么一直绕圈圈在打转啊？啊，它为什么走得这么慢啊？还有的呢，如果要参加比赛，人家明明往前跑，它怎么往后跑啊？是不是有很多的问题在你的心里面？有没有？还是都没有问题，觉得很正常？大家都有很多的问题，这就是我们玩科学的好玩的地方。当我们在观察到一个现象，它有问题的时候，它有问题的时候，这就是我们启发我们自己脑袋去想一些这个解决方法的时候。那这个，大家太吵了，太吵了，来，那个我们会发下去一个问卷哈，请大家填写问卷。那因为本来要比赛，可是我们预备是3:30要完毕的，现在已经4:20了，时间实在是拖太晚了哈。那我给各位一个网络学习的一个网站哈，这是我本身在师大设的一个网站哈。那我的实验室是精力运动控制实验室。那在这一边呢，有一个，在它的网址是 PMCL 哈，就是 Precision Motion Control Lab 哈 ，PMCL.MP.NTNU.EDU.PW。那这边呢有一个叫做 PowerTech 的学习网站。好，那这里面呢有各个，我们今天做的是这个机械战鼠。那里面还有其他的一些哈，你们剩的工具哈可以回去做一些，比如说这是万兽之王的一个，运作的情形，是一个四足兽哈，是一个四足兽的运作的情形。那你也可以看一下蚂蚁雄兵，一个蚂蚁雄兵这样子的一个运作的情形，那我们网站上面都会教你怎么来实际的来制作。然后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呢，是我们上面会告诉你哈，我们有技术讨论区，在这一些部分哈，有哪一些部分有一些问题，比如说今天你要做，抱歉了，网路有一些些慢，你要做一个机器兽，它会问题出在哪里？比如说它会左右摇摆，它会在跟地面打滑，它的原因有哪一些？它的解决方法有哪一些？我们全部都会在网站上面跟大家做一个介绍，所以这个网站提供给大家做一个这个学习，也就是说当你遇见问题的时候，你可以去网络上面找一些资料，看看这个问题跟你的问题是不是一样，然后解决的方法大概有哪一些。我想今天很高兴呢，在这边跟爸爸妈妈还有这个这么多的大的小朋友跟小的小朋友在这边玩这一个科学玩具。我们今天用到的这一些原理有非常的多，原理有非常的多。那真的非常抱歉，因为时间的关系本来要让大家进行竞赛的，那时间上面真的是有点来不及，所以我们的活动呢今天就到这边。那非常谢谢大家今天在这边热情的参加这一个活动，好，谢谢。好，我们非常谢谢陈老师朱元老师，教我们大家做了亲手做制作了一个机械战鼠。那当然，各位老师各位家长跟各位小朋友，你们已经做成了，我看大部分都做成了而且回到家里自己就可以拿来对打。那当然，各位要了解中间制作为什么它会动啊。那我们今天谢谢陈老师在这边热心的教导我们。
我们科教中心有那个感谢状送给陈老师他们。好，我们谢谢。谢谢，麻烦你了，我们继续。好，我们下一天到中午刚，坐好，没有病，坐好，睡觉。黄可伟同学，好，他是助教。三位老师，那个三位都是新老师。OK， 来跟主任一起。哦，来，主任先上去。谢谢，谢谢主任。谢谢。好，谢谢。好，各位家长，我们拿个掌声，谢谢。